一群快要饿死的俄国逃兵意外发现了一名赤裸的俄国少女，四人面面相觑，很快就有了答案，谁的军衔大谁先来。但中尉汉斯一眼就认了出来，被捆绑的女孩就是当时推他下水的那个苏联医护兵。双方四目相对，谁也没有说话，女兵更是放弃了求生的念想。此番景象让汉斯想到了眼镜军官的丑恶嘴脸，更是想到了远在德国的女友。他给女兵擦拭伤口，沐浴更衣，但女兵始终不愿再被糟蹋，就一直污言秽语地激怒汉斯，试图让对方终结自己。汉斯忍无可忍，一巴掌打翻女兵，然后死死掐住她的脖子，但很快汉斯又恢复了理智。女兵见他迟迟不下手，哭得梨花带雨，作为一个南斯拉夫女性，自己活着回去就是耻辱，她会背上德国妓女的骂名，甚至会游街示众。汉斯不知如何是好，亲手把配枪交到她的手中，女孩果断掏枪上膛，可她始终下不去手。两人坐在床上背靠背，许久没有说话。过了会儿，冷静下来的女兵重新穿回了苏联军服，并且向汉斯讲了自己的故事。她的母亲是德国人，父亲是南斯拉夫人，本来家庭很恩爱很幸福，自从战争开始，她接连失去亲人，如今又失去清白，活着已没有意义。为了让她鼓起勇气活下去，汉斯当场暴怒着下令，自己永远不会碰这个女兵，更不准任何人碰她。躺在沙发上的上尉不知从何时突然苏醒，刚好看见几人的苟且行径，他掏枪威胁几个逃兵外出继续作战。听到此话，奥图狂笑不止，接着从怀中掏出手枪了结了生命。对于他来说，两年前参军那会儿自己就死了，只不过又多活了两年。罗路看着彻底癫狂的几人背着上尉走出了军火库，但两人刚到外面，上尉就失去了呼吸，紧接着看见将军带着大批士兵高举双手外出投降的一幕，战争终于结束了。可汉斯和费茨却对生活失去了信心，外出投降，苏联士兵不会放过他们，就算自杀，他们也是逃兵，家人也得不到任何补偿，到底该何去何从？看着为难的两人，女兵决定带着他们逃出去。一路向西，三人在雪原上不知走了多久，身上带的补给快吃光，那天他们遇上了苏军阵地，女兵兴奋地高举双手求救，却惨遭苏军无情射杀。汉斯趴在女兵身上哭泣了好长一段时间，不是说好的战争结束了吗？为什么？理智的费茨只好拽着她改变方向，俩人艰难寻找出路，直到有一天真的走不动了，汉斯趴在费茨的腿上说出了最后一句话，冬天唯一的好处就是一切都冻僵了，连哭都不能。影片到这里基本就结束了，最后费茨抱着汉斯成了茫茫雪原中的一座雕像。斯大林格勒这部电影和往常战争片不同，他从德军的视角去看待斯大林格勒战役，一部含金量很高的反思片。影片涉及到了诸多战争中的敏感话题，如虐待俘虏、枪杀平民、抢掠民宅、误杀战友，视士兵为草芥，让士兵充当炮灰，士兵的伤病和生活情感等等。而最为触达心灵的莫过于战争中的人性问题，士兵们在前线拼死拼活，高官们却躲在温暖的地方，喊着漂亮的爱国口号，享受的美食，听着高雅的音乐，甚至凌辱他国女性。最后希望永远不再有战争，推荐指数5颗星，我是朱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